强迫症友好。他在靠岸了，哎，镜头里看不出来，但是他好大啊，好大啊，哦，头已经抬起来了，一会儿就顺着这儿，开到肚子里。吃什么？吃那个鸡肉派。还有呢？还有炸薯条。还有呢？没了。我改变主意了，前面那个人点这个口径，感觉好好吃的样子。熟不熟悉？这不就我吗？妈呀，太好了！这也太牛逼了！记住了自己的车的位置。我们到了 checking 那个给我们弄错了，所以我们没法和朋友一块住，我们就住在了最这边的这个房子里面。这个是一个 queen size 小一些的房间，有一个小桌子、电视，还有一个小的这种 closet， 还有厕所啊，还行，反正也住一晚。然后对面就是居民区，然后有一些小孩儿在那儿玩儿。哎哎哎，别人都是惬意，你这一对摆烂。快起来吧，我们溜达上湖边溜一圈，然后回来吃饭。这小镇子真的是啥都没有啊！你看，他说海边、湖边在这边，当趟也在这边，走吧。这才是原住居民啊，是一个凶猛的 predator。看到了一个小教堂，这真的是啥人都没有，真的是没啥人。小教堂还挺漂亮的，背后就是大湖。看我们这几个乡巴佬，看一眼啊。到码头了，真的好安静啊，连电都没有在开的。他现在停在这里退休了，在这儿养老了。又碰到了一个岛上的居民，他一直在跟着我们，把我们几个人都蹭了一遍。都蹭上了他的味儿，一直跟着我们走，现在是打滚儿。哎呦，舒服吧？我们走了。哎，还跟着我们，一会儿能找到家吗？这岛上啥都没有，这太有先见之明了。我们带了点面包、泡面、自热锅。现在已经十点了，这个天还没有黑透呢，还有最后一抹的那个天色。今天是 day two 的早上，已经收拾好了。但是呢，昨天晚上我俩没有睡得特别好。为什么啊？就是其实所有东西都挺舒服的，床啊枕头都挺舒服的。但是昨天半夜的时候，他这儿有一个 built in 的冰箱，就这个罪魁祸首。那个冰箱就在那儿响。你这么说，我想起来，昨天我让他们把啤酒给放冰箱里冰起来，他们说冰箱不制冷。嗯，我现在想起来了，一定是上一个住的人嫌他太烦，把他给拔了，但是忘了接回去。所以如果你们下一次来要住这个inn的话，记得啊，晚上把空调关了，然后把冰箱也拔了，真的太大声了。一会儿出发去吃早餐。嗯，他在做最后的检查，但是我们的朋友都还没有收好，所以我俩准备去他的门口坐着，给他们压力压力。走吧，然后那瓶水也拿上。 Local beans， 这是
是我俩点的，这个是 Bonwich， 然后我这个是 Beef。我们就从这儿进去 ，Cup and Saucer， 因为我们今天赶时间，所以我们可能走不了那么远。你可以拉近点不？最近了。再拉出去的。最近了。你等我。哎，他真的不是特别害怕人啊。他说再见。这个好像是他们这种本地的兰花，很漂亮。它有一节是这种石头树根很多的地方，稍微难走一些。你看，就像这种路一样。我们走了一个小时，一个小时没有走太远，没有走太远，但是就是因为下午要去赶那个船的时间嘛，所以我们现在就出来了，准备去往下一个景点。我们现在到新娘瀑布了，你看镂空的。它这个下面沿着水边有 trail， 我们准备下去看一看。这小朋友捡了个石头，然后他说让我们自己去trail， 把它留在这儿，因为他贪得无厌，他想要有捡不完的石头，非常凉快，凉快，没有蚊子，而且没有蚊虫，人也非常得劲儿，还有石头。到了这个 Providence Beach， 真的有一片沙滩，好像那个海边似的。你走这么急，是不是想去荡秋千呀？看旁边荡秋千那小只，再看看他，我真的是。给你手机。一身全是沙子，我。现在这些车已经都排好队了，还有一个小时才开船，船也没来呢，然后车都停在这儿了，现在可以出去走一走，上个厕所啊，逛一逛之类的。我们少吃一点，然后到了之后就六点了，现在吃晚饭了。醉了醉了，我吓得给下边这个锁眼。哎，Nice， 我也可以在这充电。窗帘儿，这个好像是有 USB 的吧？我们这样搬行李，然后我们把这稍微消消毒，擦一下。我们把家里大概擦了一下，消毒了一下，然后现在准备出去吃晚饭。
这著名的那个白鱼，这个是，但是我们点了另外一种来尝一尝。嗯，这个鱼是不一样的。Fish and chips。好吃吗？好吃。嗯。尝一下。我觉得是做的很好吃的。嗯。就咱们那边的 fish and chips， 它会裹一层特别厚的面糊。浆。嗯。一定不一样。这几乎。它这就几乎是拿鱼炸的。这样吧。偷鱼的贼。